地，不要吃这辛辣米，不要吃那个米。对。有的。现在考察10岁是人活得长远的，这是很重要的。真是闲的，不是闲的，闲的甜的我也不吃。我现在吃味的不吃，辣的也不吃，酸的也不吃多少。OK， 我那天。咱们中国现在能大的没有要饭，这是不容易。没有技巧，这是不容易。没有什么突破，这是不容易。在中国这个社会里，这些东西都是好像荒草之地。那尝试它有什么出来尝试？现在这些东西都没有，是不可思议。我所以我这个人民政府还是有功劳大，能把这个社会秩序做得这么良好，就是这个文化大革命那么干的时候，这是一个过去的事情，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你看出来就是说是做的
请为此法会及所有一切众生大德妙法缘教导我们如何离苦得乐了生脱死。 For the Venerable High Master, please once again for this assembly of all living beings turn the wonderful Dharma wheel to teach us how to end suffering and attain bliss.
弘一大师们一看到他是这样比上去嘛，就哭起来了。这是他跟我说的，弘三法师跟我说的。到弘一法师跟我说的是他师兄，所以我想像比上不是更远近嘛，比较好一点。简单，大家有没有记忆？地圣佛法品第十一，每一个地点都有地圣。这个地方很大，跟十二地圣，地圣能供奉佛法。据地藏佛法说，有个法师上面说法，地圣嘛叫地下，以他的神力把法都支持，十地圣十地点坚固。我们要希望这个万福城呢，成千年万代的好道场，所以也还是讲地藏经对。我讲浅一点，因为这一天劳顿，心里嘛不久，并且嘛这个腿在做一阵嘛，有点硬，还发抖，所以我是勉强讲。二是见了地神被敷衍，当然这是嘛见了地神被敷说，见了地神呢是地坚固老实。但是法师讲经呢，他的底下支持，在法座底下。当时比为佛世尊，世尊呢就是世间人中他算尊贵，出世间算尊贵，世出世间呢为他为最尊贵。我从西来吧，就是多次累世以前，暂时顶礼，凡世间菩萨的暂时。占嘛就是念观，占舍之后顶礼，无量菩萨摩诃萨，不是一个菩萨，不是两个菩萨，占时顶礼了无量无边的菩萨，该是大不可思议。这菩萨如何呢？没有菩萨不是不可思议，所以心而心有十二欲望，口言而慈善，既不可思又不可逆。有神通，但是这个神通还是如同漏尽。神通智慧，教化众生呢，离不了这个神通，离不了这个智慧。我的智慧呢，众生不相信，道理说不明白。我的神通呢，这一切人不尊敬。所以我从前亲近能开老法师啊，他说魔法师其实什么神通啊？但你学了一身的本事，在少林寺当过教授。因为那这个武术来教化你，就是武术啊，就是武德，武德啊，就是你的爱护身体。所以我跟他们五十人结会，讲了三件事情。第一个就是男女，第二个呢就是饮食，第三个呢就是睡眠。睡眠我曾经印证过，灵通果断睡眠来，般若已从精进起，要得大神通。那么除非是断睡眠，不睡觉有哪人不睡觉？鬼是不睡觉的，四个阿罗汉是不睡觉的，除开四个阿罗汉和鬼儿外，其余各类众生都是要睡觉的。但是要想修持进步，修持成就得很快，最要紧的嘛就是断睡眠。所以般若蜜呢就是得大智慧，大智慧的呢从精进起。精就是不杂，精就是不退，既不杂又不退，自然道理又没成就。灵通过完断睡眠呢，要想得大神通啊，唯有用灵通，唯有一段睡眠。所以魔法时期啊，既有神通，又不能断睡眠，那哪能办呢？所以我问过虚老和尚，他也说，他说你有一身本事嘛，你少林寺教授啊，你就用武术来教化众生。所以先以药构浅，次以用药复制，就取这个事，就取这个办法。所以文化大革命，我在上海教武术的时候，教了100多红卫兵，教了100多老年，教了100多青年，其余的嘛就是红卫兵，教了300多人。果然一教的时候，每一个人呢比较好些，否则的时候他把你刺的筋数少了，把你互相毁了，甚至连你一个木牌还搞得血迹了。他给人杀了毁了，老子很厉害。我教了100多人呢，因为他是母亲归国，我给他儿子送来学，那么比较好些了。所以这神通我得
以巫术代神通。那智慧就是蓝石，教化众生呢，你引力不了智慧，广度众生。那么我从西来暂时给你一佛、一菩萨、二菩萨、百千万一菩萨，这菩萨都是不可思议的神通智慧，广度众生。十地藏菩萨、摩诃萨与诸菩萨十愿深咒，以这个地藏菩萨来说，他是个大菩萨，摩诃萨就是大菩萨，与诸菩萨十愿深咒，在一切菩萨里比他的弘誓深如海，愿力不可思议。这个讲天台中的声音，你可以可以讲，我也很困惑，我只消耗文经的时间不得好多。也讲带精神容易疲倦，所以我也不分科，也不学那么深，像你要探险了说庙那些都不用，就照文字念一遍就行。发的誓愿啊，结其身，结其众，实真。这个地藏菩萨与南阎浮提有大因缘，就是讲了第十在说，地藏菩萨与南阎浮提有大因缘，不像文殊菩萨、普贤菩萨、观音菩萨、弥勒菩萨、野化百千身心都懂，都有悟道。原来我学密宗的时候是跟着根上佛学，根上佛讲的是大愿什么会，讲了四个月有三本书印出来的。但是今天我讲，我简单只讲这个弥勒菩萨，他有这个修弥勒菩萨这个法，有密宗的学一个人学了十二年。没看到弥勒菩萨，心里很着急。他说：“我修十二年见不到弥勒菩萨，这是啥原因呢？”他随后在到处朝山啊、渡海啊、参学啊、旅游啊，就各处走。有一次到一个山林里头，在山林里走了一起走过去，一个狗在那儿咬，咬得非常厉害的。他接下来一看，狗那个腿子上烂了一块。那一块像狗在对他咬，他哪能办呢？好，他去江边上的坡，走了有四五里路，舀了一泼水，就把狗腿子洗了，洗了洗不干净，他拿土去砸，砸了之后他想狗我吃哪能办？他就把腿上的肉剥了一块，叫一个狗吃，吃了他就走了，走了但是狗又叫又哭，在那喂短。他看了事情不好，进在这个山里住了房屋，厕所又少，那狗一定是要死，他就把这狗背到肩头上，背到肩头上，他刚好才一背啊，这狗就变了样子，是哪一个？这个就是弥勒菩萨。叫他当时跪在地下跟你问，他说我修弥勒菩萨的法门呢，修了十二年，为什么讲不弥勒菩萨？弥勒菩萨说你道心还发的不够。功德做的还不多，今天你这个道具是法做的，功德是很够了的。一个狗啊，腿子烂了，搞得八十床，又流了血，像那个警戒，他去几里路以外去打些水来再洗，并且嘛又拿土去给他砸，并且嘛他不腿上割一块肉叫他吃，这个样子呢，人往往是难人可贵的。所以弥勒菩萨当时站起来的前跟人就想，像弥勒菩萨都问他，你这样子行菩萨道，你要想学什么呢？他说我想造一颗蓝，就是我也是造一颗蓝。好，家这人说，那么你找一个好地点，你坐哪你我跟你去。他就把狗背起，他把话一说，这个弥勒菩萨又像个狗的样子，他把弥勒菩萨背到背上。背到背上，在城市的国家看的是背的狗，但是不晓得是人是狗，狗眼看的是一只狗，一直背到他的道场里去了，然后才向弥勒菩萨在朝人。那这是大愿神会里的讲的。那么据说是地藏菩萨有大愿。为什么我说弥勒菩萨呢？佛法法相同，每个弥勒地藏菩萨也是一样。地藏菩萨他在九华山
这是个唐僧时代，或者唐伯神出救火山，他并不是像一个菩萨像，还是跟他们的凡夫一样，不过他本国的人呢高大，精神呢超群，他到救火山来去了，说哪里说九子洞，我也到九子洞去看过了一点，很好有一点，他们不收徒弟，一个人住。当时的人改个什么名字叫董僧，就是主要董的一个和尚。山脚底下没有行兵的，是个老年人。他每一年要摘僧，摘一百出家人。但是每一次哎，总只有99个僧一个。所以他想怎么样才能够凑够100个呢？有人给他讲你，他说你顶好的。但是山上九子洞找一个洞僧，找这个老伴来了够100个了，这也是地上菩萨。于是间有大医院，这个老居士亲自上山到九子洞去请他，说我今年我也请供养100个和尚去，怎么呢？请你也来吧。这个洞僧答不答应？他不承认，他说我不愿意到山脚底下去走，走一阵呢，对你也没意义，对我也没意义。在这个老先生们尽量的要求，他说你需要一切什么，你尽管说说，我都给你办得到。他说嘛，我也不要好多。这九华山有这么几百里，我们清朝时候不是有个曾国藩吗？曾国藩他在写一首诗里说过：“连年雪仗进王家。”其山中有九华，曾国藩的人呢，学问很好，又会带兵，是满清里的一个大帅。他对于九华很了解，所以他说连年雪战金王家，一年两年三年，跟他年费作战，连家都忘记了。其山中有九华，哪里还想着九华山？或者九华山声音大。曾国藩是一个大帅，很流行这个事情。在这个洞僧啊住在里头，这个老头在邀约他，他啷个说？他说你要天够一百人吃饭，我也愿意来。但是这个山上是你独老人一个人的山，我一点权都没得。就等于说万福城呀，万福城不算是有权，就给你买了。在这个民工老人问你要好多地？他说我地也不要那么多，只要我身上打这个印，展开盖得好看嘛，要好看。他说我就能同意，就一直把这位老和尚请下山，凑了100个，办斋请他们。这个斋毕了之后啊，他就问，他说民工老人呐，你答应我的事情你忘记了吗？他说答应你什么事情，请你说。他说你愿意给我一亿之地，就是我身上打这个印。金这个衣嘛，盖好看的，盖好看嘛是好看，送来干什么呢？他来建设个道场，所以万福城这个地啊，就太大了，一个亿的地啊就不大。不然老伯这点一盖，盖了只可以供个地藏菩萨这么大个范围，再大也不得行。那么他要这么一块地，有啥用处呢？随后嘛，他说我把我这个地抛到虚空中去落下来盖好看，你盖不好看好不好？民工老人完全承认，他把印放在虚空中去，当时飞开了，把500里九华山给他盖了，你看这个气得不气得？所以民工老人大笑，喜欢得很。要是一般的人呢，这个时候心里还很难受，我这么一多地，你一下给我占去，又没给钱买。那么万福城是给了钱的，他就愿意分钱给你，很喜欢你。同时嘛，就把这儿子交给个洞僧，就是交给地藏菩萨。他的名字叫金翘脚，人高大，大概有70开外的身体，带了一个小狗，住在那里。随后这个洞僧又活了好久呀，金翘脚呀，只活了94岁。九华山我去过很多次，他们有说从前一个鬼王到了七闰雪的时候一定要开塔，这个事情有没有我们也不好决定，
我去了多次也没看，说开堂不开堂，人劝我结果也没说开堂不开堂，哎，那些不管，这件事情实在。他活了94岁的坐这儿，如火王山的，一团大火把烧起，在当中坐着，坐着烧到他们呢，底下看他们好像是把烧坏了，大家直接追到他，在那个李梦老那个时候发心，发个什么心呢？他说我早晓得这个金巧就大师有这么大的神通，决定不是一般的修行人可比，我该给他读第一次才对。随后这个师傅死了啷个办呢？他有儿子赶紧出家，民工老人出家嘛就是儿子，儿子嘛是对他们算徒弟，他是去出家去了。这件事情为什么要说呢？因为这个地藏菩萨与念佛体有大因缘，念佛体是正大念佛体，翻中文为神经，因呢辗转看过为因，缘呢是互相有求的缘，它对世间因缘多得很。你把地藏经里主角因来实际一看，多得无比。现在我没比那些，只是说这个温度为好，因为时间有限，凡是讲进来一课文。就尽量的消化，文消化也是好事。如果有时候中呢，你们各位修行也有时候中。如果听经的时候跑不得精神呢，将来自己弘法的时候也稳定。如像文殊菩萨，文殊菩萨的因缘更多，普贤菩萨、观音菩萨、弥勒菩萨，这些菩萨虽然你各位大德都熟熟悉的很，用不着多讲。一花百千万亿真心。文殊菩萨、普贤菩萨、观音菩萨、弥勒菩萨，他们也能够化身，化一百身、化一千身、化一百个千身，身形化化出世间各种样子。他们化这么多身形做啥呢？无欲无道，就是专门为众生。当然，我知道有个学生名叫众生，祈愿上有毕竟，就等于我们白天累很了，夜间还想休息。他们愿力固然是很好。但是大概毕竟的时候，毕竟呢就是站位高解脱圆满的时候，这个地藏菩萨的徒们从释迦佛圆寂以后到弥勒菩萨未成佛以前，尽是他的负责，尽是他的教化众生。所以他说的是有一种有功夫成佛，那么他的心里就这么好，所以这个地藏菩萨教化入道一切众生。说法的十啊，十字啊，就是一要言七，那几句话把自己管住。原来是不受一次，也就是怕的不让人想，他发红十啊，结束啊时间的多，就像千百亿恒河沙，恒河宽有70里，长有7000多长，7000里多长，那个里头的沙呀，跟那面粉一样的细。恒河沙如千百亿恒河沙，这个意思在附近的叫10万叫亿，但是100万也叫亿，1000万也叫亿，1万万也叫亿，这个地方嘛恐怕是的万亿。恒河沙呢，那个沙那么细，长那个河那么长，还不止一个恒河沙，也不是1000个恒河沙，也不是10000个恒河沙，也不是100、1000、10000个恒河沙。是100000万亿个恒河沙，1000000万亿个恒河沙。那么这期它时间很长，说法的时间我解说长得很。弥勒菩萨没成佛以前，释迦佛圆寂以后，所有一切众生都是他度化。因为我50岁的母亲，所以我听顶泉老法师讲地藏经，我深为感动，我也愿意一辈子走地藏菩萨的路。是千百亿恒河沙实证，我观未来即现在一切众生有所住处，就是你住的茅棚啊、精舍啊，或者是小寺院啊，或者是大寺院啊，在南方清洁之地，就最要讲清洁之地。所以此地啊，是不是清洁之地啊？是最清洁地点，可以说世界不会找出来，那么或者极乐世界才有这么清净。我曾经弘法25岁开始当法师，去又跟那净泉老法师学13年，又跟南海老法师学剑，又跟虚云老法师学禅宗，费了千辛万苦，所以踏破铁鞋。我有一首诗，我那个人说过，
朝天中愿千万善，心胸不为上青天，不愿行业何事，要学全经七十年，四大名山五岳经，八大小山火是我的走遍。我看这个清净的道场实在是找不到，我有几个地方清净，但是我说话呢口味又不动，所以就困难了，所以我讲得很浅，很容易动，那么又讲得很慢，会使大家觉得一句两句。与南方清洁之地，你要讲清洁，像这里些清洁之地啊，很不容易多得，用土、用泥巴、用石头、用竹子、用木头，做一个龛室，就是修这么一个龛子。红地当时嘛，比较灰尘上少些，石中能塑能画，塑啊拿各种东西塑，或者是像这些，就用石膏人家人。那么最贵重的是金，其实类似金的东西，画一个地当时也好。所以弘一大师画的地藏山很好用，画一个站像，看他的样子啊，类似护法为表样，然后表示什么意思？表示他忙得很，一天想做法都不得行，打得还是睡呢，既不能做又不能睡，所以就是个站像。那个站像是极有价值的。我在南方的时候，弘山法师送了我好几幅那个地藏山站像，所以最好就是塑一个地藏山。或者嘛，画一个地山地藏菩萨，如果有能力用金子打一个地藏菩萨，或者用银子、用铜、用铁做地藏菩萨的形象。但是光做个形象，我们都要烧香供养。像你们这个样子，真的是真修行。你赞叹大师，赞叹就是印光大师说的嘛，大师真修有实证，从教火化不为尘。那么你们这个烧香供养是到了家庭。佛制定的是日中一时，你们那个日中一时是最好的。我们从前也是日中一时，就是在这个电影团出来，有时候嘛，这个吃一点，但吃的很少。我就是过滤怕我这个病犯了之后啊，走回去都很艰难。所以嘛，夜间有时候吃一点，但是我吃的时候吃了我的面食被关音加持，我说吃东西，光吃东西，在附近后的一些鬼庄。很快的嘛，离苦得乐，所以嘛，我是以临终的方法吃，但是也没多会吃，所以就经常叫烧香。烧香得一个什么好处？得一个，所以名垂万古，那就知道你别人。尤其我的神通，我的妙用是这么不行，人家都不尊敬你，所以在佛法写注重有神通。神通呢，就像有了神通都有名气，烧香呢就是用得名。所以说烧香有啥好处？你烧香香的，你的名也是香的。所以四川五湖是诸葛亮那儿写了几个字叫“名垂万古”，名垂宇宙。名垂宇宙就是从烧香方面得来的。烧香算不算供养？烧香也算是供养，瞻礼赞叹。但是在地上不是给人家瞻礼，所以朝地上不是香了，一定要找好工人。操得很好，我们一看地藏菩萨心的恭敬心起来了，所以站的时候必须要顶，要顶礼。就像现在我顶礼啊，这茶些，你一个提醒那个提前老法师，他自己说什么？他说我年纪七十岁了，身体不同于往年，我也没法顶礼，我只好心里观想顶礼。这个话是他说的，哪里有观想不观想的？你不顶礼，这个他也可以说，因为年纪大了。就是说要凭天给一个礼，拿不起来，所以顶礼也是要紧事。在学密宗有四个阶段，一个阶段呢是大礼拜，大礼拜最好的拜法是石板上拜。我原来学大礼拜是石板上，紫铜山、大庙山，那个地方是张飞在过四万根大树，现在还存在。诸葛亮行军在那儿好久，那个庙子也是大，因为那时我在当佛教会会长。一切都便利，那个上是个山路，大殿也大，拜厅也大，在石板上拜。我们四川有一个学密宗的叫孙八成，他的兄弟在当旅长，他在向我说，他学了三十几年密宗，一十万拜都没拜够。为什么有十万拜不够啊？有几个原因。
比如我们今天给你拜千，明天给你拜千，那么十天呢就是一万，一百天呢十万，但是你正好拜了到十万了，拜了一百天了，忽然间有重要事情耽搁了，耽搁了从前提上面来，一拜也不算了，把九千九百九十九拜一下牺牲了，这要重新拜十万，拜了额头上流血，指头上流血，胸部衣服要拜烂，膝盖拜流血，甚至脚趾也拜流血。那是可大都失败了，那种功夫用下去啊，那是好得很的，比我刚才举这个手臂那不是做法，前面那不是一样的快。